最近2周的市场一点也不太平，投资者们一边期待美股财报季的到来能否引领新一波的涨势，而另一边也在担心新冠 Delta 变种病毒是否会再次席卷，导致市场大跌。本周的市场更是跌宕起伏，周一美股暴跌，3大股指齐跌，各大新闻头条还在分析市场是否因为对 Delta 变种的担心而回调时，结果第二天后脚市场就强力反弹。再加上居高不下的通胀数据，导致今年夏季的美股市场注定动荡。而刨去上面所说的这些影响市场的因素，今年还有一个很容易被忽视，并且必定会造成市场波动的因素。那今天的视频我们就来聊一聊它。大家好，我是雪球君，一个致力于美股投资理财的频道。我们直奔主题，这个影响市场的因素到底是什么呢？那就是美国财政部的债务上限危机。如果小伙伴们还有印象的话，2年前川普就签署了延长财政部债务上限期限的文件，也就是说，在过去2年间，美国财政部可以随意发行国债借钱，而还没有约束。而这也正是让我们见证了这2年美股历史上最大的一次救市放水活动，也就是去年3月份大跌时候的救市协议。然而，在今年7月底，这个豁免债务上限的文件就将过期，债务上限22万亿马上又要回来了。那这意味着什么呢？为了了解这意味着什么，并且对美股有什么影响，我们首先来分析一下债务上限的几种可能。大致来讲，有这么几种结果：债务上限到期，2党进行协商，且过程愉快，2党同意上调债务上限或期限，以避免政府无债可发。如果谈判失败，则民主党还有一步棋可以走，那就是通过国会的调解机制。当民主党党内投票一致通过时，可借此机制强行通过债务上限的上调法案。当然了，如果失败，则美国面临无债可发且美债违约的风险。目前来看，2党协商估计不会很快出结果，并且共和党领袖更是在最近明确表达了对调高债务上限的反对。在本周五的时候，财政部长耶伦也公开劝说了国会在月底前希望提高或放宽债务上限的期限和债务上限的数额。在国会的信中，耶伦提到了财政部将很快失去发行国债借钱的权利，而这一举措将导致美国政府在9月或10月份左右无钱可用。就连耶伦都这么着急，所以可想而知，这次债务上限的危机对美股到底意味着什么。我们先来看一下最坏的情况，这就是协商失败，无法提高债务上限，美国政府坐吃等死，美债相继违约，且遭到市场的抛售，而随之而来的就是美债利率升高且股市暴跌。这种情况的概率呢比较小，美债从历史上看还未曾经历过违约，所以以往每次的债务上限危机都会在政府烧完钱的那一刻被国会紧急通过，从而解决危机。第二种情况呢，也是目前发生概率最大的情况，就是像刚刚所说的2党协商失败，但是民主党通过国会的调节机制强行通过了上调的法案，而类似的情景也在过去发生过很多次。比如2011年，由于债务上限危机，美国主权评级被下调，当年共和党和总统奥巴马就财政赤字的问题上出现了分歧。2013年，奥巴马政府再次出现债务危机，并且政府一度出现停摆、罢工等现象，但最终还是在破产的那一刻前紧急通过了上调法案。再到2018年，特朗普时期再次出现了政府停摆的现象，期间美国3大股指均出现了大幅的回撤。在2018年底，由于时任总统的川普同志主张在美墨边境修建边境墙，无法与民主党在新财年的财政预算上达成一致，于是在2018年底，美国政府开始了历史上最长的一次停摆。我们可以清楚地看到，从2018年12月份开始，标普500一泻千里，时间长达1个月，回撤幅度超过 25%， 市场在圣诞节后的那一天才开始大举反攻。随着2019年初2党在债务上限上达成了一致，危机解除，美股市场才一点一点的慢慢往上走。
并且在过去10年的3次债务上限危机，美股平均的回撤都达到了10%以上，所以我们有理由相信，这一次一旦两党谈崩，就算民主党还有机会通过国会调解的机制强行通过，但这对美股市场的影响一定不小。而美国财政部为了这次债务上限的危机也是费尽心思，从年初开始，耶伦一直在赶着花完美联储 TGA 账户里的钱，争取把余额降低在4500亿美元以下，而这也是为什么这1-2个月市场上流动性普遍偏高，并且美联储逆回购天天爆表的罪魁祸首。可能大家会好奇了，都债务危机了，为什么还要赶着花钱呢？这就不得不说美国国会的要求了。如果财政部的现金账户余额在债务上限到期时有太多没有使用的现金，则这说明之前所发行的债务所筹到的现金并没有被合理的利用，并且还有超发的可能性。为此，国会很有可能拒绝提高债务上限提高的要求，因此耶伦才会如此的着急来降低 TGA 账户的余额。其实每一次债务上限的危机也是两党政治的一种博弈，而每次的博弈呢，必然会影响到美国的经济和股市。我们前脚还在讨论美联储逆回购爆表、流动性泛滥，但很有可能后脚就要面临美债违约、流动性枯竭等风险，而这样的转变很有可能只是在一个晚上就完成了。虽然美国两党和国会坐以待毙的可能性微乎其微，但是当前的不确定性对市场的影响也是不可忽略的。从今年的7月底到9月份，很有可能将是今年美股接下来第2个动荡的时间区间。建议小伙伴们适当的减仓或增加我们投资组合的多样性。如果全是成长股的小伙伴，建议可以考虑一些防御价值股来进行配置。毕竟下半年美国经济的复苏仍然是一大看点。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关注、打开小铃铛哦，我们下次再见。